鸟爷与金币大爷同时换种身份回归，得知了天下第二就是鸟爷后，众人都好奇起了黄道仙金，没想到他竟然是金币大爷。书接上回，一些人连忙上前跟鸟爷行大礼。虽然他是仙王，但是一群人一点也不怕他，众人很开心，因为真的没有一点压力，彼此都熟悉。日后若是跟这样的仙王相处，真的太愉快了。此时10号给黄道仙金道人喂了一枚丹药，早先对他并未抱有多大的希望，因为他所留元神印记太少。但是现在不同了，他心里隐约间有所期待。黄道仙金道人眉心发光，从四面八方聚集来很多光束没入他的体内。突然，仙域的戒壁又被撞开了。有一道炽盛的神虹飞来，径直没入黄金道人的头颅中。所有人都感觉到一尊仙王在觉醒，他的元神归位了。他睁开了眼睛，瞳孔射出2道射人的黄金光束，威严而强横，这让所有人都一凛。赤龙打神石木青等人都闭上了嘴巴，凝视着这位恐怖的仙王。黄道仙金道人开口道：“你们为何这样看着我？”他眼中的凌厉之光渐渐敛去，露出了古怪的神色，可却有点熟悉。赤龙问道：“您又是哪尊大神？”你们平日里不是喊我金币大爷吗？今日怎么这么腼腆了？啥？金币大爷？是你这个老货！天哪，感觉这世界疯了！一群人怪叫出声，居然真的是金币大爷跟鸟爷一同出现，这也太让人无言了。别说他们，就是10号自身都有点风中凌乱的感觉。他有过一系列的猜测，但就是没有想到这么一个结果。这2个猛人怎么就跟虚神界里的2个老货身份重合了？盘王与混元仙王开口向2大强者道谢：“恭喜2位道友恢复到全盛时期。”天下第2与黄道仙金道人闻言郑重起来，向2位仙王点头还礼。他们都见过，彼此知道是谁。10号虽然很怀念虚神界中的2个老人，但是一时间真的无比错过。怎么会是你们？为何就不能是我们2个？在虚神界时，他们迷失了，因为离开本体太久远。而现在他们回归，且经过无上仙丹滋养，他们一切都恢复，自然记起了过往的事。10号点头道：“也对，为何不能是你们？本应该就是。”在很早以前，2个老人就曾对他讲过，2人原本不属于虚神界，真身在外界某一地。现在想来，一些蛛丝马迹还真是指向他们。金币大爷说道：“直到今日，方知我是我。”2人在虚神界待得太久，镇守那片黑暗牢笼，结果自己都被侵蚀了，意识出了问题，遗忘了太多。上一纪元一战之下，我们遭劫，最后元神意外入虚神界，谁能想到还有重见天日的一天？想不到啊，这种仙丹真的能将你们救治好。当知道这是什么丹药后，天下第2与黄道仙金道人也被惊住了。帝洛时代传说中的无上丹药居然再现，他们2个自然听闻过3生药，一时间百感交集。他们居然挥霍了这种逆天的丹药。黄道仙金道人这般说道：“这丹药很不一般，我们在界海中游荡，结果元神像是听到了召唤，就这么击穿界壁赶了回来。”这所谓的帝洛时代的古丹方的确神秘，这可不光是药效的问题，还有咒语蕴含在当中，召唤他们的元神归位。经过10号盘王、混元仙王、天下第2等人一起合力推演，他们知道了古丹方的一些效用范围，须有肉身在世间用以换魂。当然，最为重要的一点是有诸多元神碎片活着。天下第2与黄道仙金道人他们的主要元神不曾溃灭，故此复活的相当的顺利。当推演出这些后，10号不甘心，他想复活禁区之主，想要他再现世间。禁区之主倒也洒脱，并不在意的开口道：“不用了，死去漫长岁月，如今唯一执念了。”逆天丹药终究也救不了禁区之主与3个老妖怪。最后10号带着鸟爷与金币大爷进入界海。书接上回，禁区之主不肯浪费10号的丹药，可是10号还是不甘心，他决定哪怕耗去1颗丹药也要尝试一番。禁区之主还有水晶头骨几个老妖怪，当年为了他不惜死战，被敖胜等人打得险些彻底消散，这种恩情他怎能忘记？不顾禁区之主反对，10号强行为他炼化1颗丹药滋养他，到头来有些光飞来没入禁区之主的雪白头骨，他的身影清晰了一些，气息竟强盛了一大截，不过也仅止于此，便再无任何变化。禁区之主比以前强了，多了某种生机，但依旧算不得还魂，只是聚拢了这世间游历的一些神魂印记，他未能复活。10号没有沮丧，反而信心满满的说道：“这样就好，证明还是有些效果的。等有一天我足够强大时，说不定就会出现转机。”所有人都知道他说的足够强大时代表了怎样的一种境界，如今就是仙王中的巨头，再进一个层次那就是成帝了。随后10号为水晶头骨金色的骨掌滴血的眼球都各自炼化了1颗绝世古丹滋养他们，连盘王、混元仙王都看得嘴角抽搐，在他们看来这实在太奢侈了，根本就不活那几人还如此耗费古丹，几个老怪物都不想要他这样浪费。但是10号执意进行，他有自己的考量。你们的印记如今更强了，自身状态要好过以往，这就足够了。
几个老怪物虽然没有真正复活，但是现在他们的气势的等更强了，这就是希望。10号觉得以后他们也许真有复出的一天。10号也让火灵儿服用了古丹逆天，可是最后却没有效果，依旧是黑暗火灵儿，其原本的元神没有回归。10号询问鸟爷与金币大爷，虚神界为何破了？界海中的生灵攻击了虚神界，令那里炸开。他们为了放出黑暗天牢中的生物，什么都敢做。你们2人是从界海遁回来的？是，从界海中回归，险些迷失在那里。什么人敢毁虚神界？我去会一会他。10号想要进界海，而今多了2尊仙王足以庇护天庭，这样的话他就能放下心中的一切，踏足界海，进入最深处。他想看到黑暗尽头到底有什么，他想去寻找柳神与小塔，他们早已进界海，可至今都没有音信。鸟爷这个时候杀气腾腾地说道：当日肯定有仙王勾结，导致虚神界牢笼暴露，强敌来袭。他们2人也跟着10号进入了界海，鸟爷与金币大爷跟着他要一同深入镇杀敌人。简单来说，2个老家伙要复仇。这么多年来险些迷失在界海中，就此陨落。虚神界曾经镇压在牢笼中的那些生灵来头巨大，其中有几尊10人被压在神庙中，被锁链缠绕着，因为他们曾是仙域的王。10号站在堤坝上望着界海，神色越发的冷冽。接着金币大爷也开口讲述出了一桩隐秘，那几位王曾经在仙域赫赫有名，实力通天，但是他们堕入了黑暗中，被黑暗物质全面侵蚀。当年那是一桩大事件，他们投身黑暗后，跟敌手一同攻伐仙域，造成的破坏不可想象。最后仙域中有巨头出手，将他们全部镇压，锁住元神，镇压在虚神界内，令他们石化。他们的手下数十路神将、战帅等也被压制，元神被封印在瓦罐中，同时压入虚神界。这就是那批人的来头。因为曾是仙域的王，也曾有功绩，所以不忍将之镇杀，希望有办法将他们唤醒救回来，故此便没有彻底磨灭。10号双目深邃，竟有这等来历。他开始迈步踏足界海中，鸟爷与金币大爷他们一同前往，就是要解决这桩因果。鸟爷这般说道：也有传言称，这些被镇压的生灵中，有人知道起源古气之秘，想从他们身上寻到突破口，故此被杀。没想到仙域在很多个纪元前就被黑暗势力渗透进入其中了，仙域竟然没有仙王知道，还以为后来的仙王是被黑暗感染的。书接上回，鸟爷与金币大爷10号在界海中行走没多久，竟然便碰到了2位金币大爷所说的黑暗生灵。10号确信这2个生灵就是当年被镇压在虚神界神庙中的石像。对面2个王者寒声道：哼，老匹夫，你还活着，还敢现身此地？谁救的尔等？其他人呢？你们这样寻来，想灭杀我等，真是太自负了。界海中早已天翻地覆，不是你们想象的界海了。2大生灵主动出手攻击鸟爷与金币大爷，10号出手了，他不想耽搁时间，全力以赴轰杀2大王者。巨头刚一动手，这2个散发着黑暗物质的仙王就惊悚了，不得不全力以赴在这里拼死搏杀，不惜解体仙王之血飞洒，带着黑暗属性侵蚀10号与鸟爷和金币大爷，逼得他们躲避。2大强者借此逃遁，10号大手穿过黑暗，血雨无惧，侵蚀一把，将其中一个生灵的元神当场镇压。可就算10号逼问这个仙王也无惧，依旧冷笑道：哼，界海早已整合，形成一股又一股的力量，尔等贸然闯入，这是在找死。我看你元神无恙，亘古如一，真的曾被黑暗侵蚀吗？你以为我等因为被黑暗物质侵蚀，这才坠入黑暗吗？真是可笑！我们当中有些人本就是黑暗生灵，不过一直栖息在仙域，尔等不曾发现罢了。这些话语让10号鸟爷金币大爷感觉一阵冰凉。黑暗势力早已渗透进仙域中了，当年所谓的黑暗侵蚀并非真相，有些人本就是黑暗生灵，这可不是什么好消息。身为黑暗者仙域的王为何无察觉？探查不出吗？这个生灵状若疯狂在这里嘶吼着。我既然敢说出来，就是无惧了。这一世，仙域等诸界都要覆灭，归于黑暗，化作永恒之土。黑暗无处不在，黑暗是诸天最后的归宿。10号将之镇杀，结果这元神又一次重组。10号的头顶上方有一团光照亮了黑暗，那里盘坐着一个小人，猛力挥动拳印向前轰杀，璀璨神虹照亮界海，划破黑暗，将那黑暗生灵的元神彻底杀死了。举头3尺有神明，这是10号的第6大秘籍。鸟爷吃惊道：小子，你不需要镇压，不用慢慢磨灭，而是直接可以杀了仙王了。巨头到了一定层次，早晚都会有这种手段，而我
更是天生无惧黑暗。你这手段当真不凡。应该说是这种体系太逆天。你们想参悟吗10号他传了一些密语，告知6大秘境的修炼方法。未来大战太残酷，他希望身边的人越强越好。2个老头子仔细参悟后无比震撼，这种体系具有很大的颠覆性。他们露出复杂的神色，2人觉得10号有可能会借此更上一层楼。昔日有几个生灵共创仙古法，险些破开王境，而今10号能真正成功吗？金币大爷提醒道：“另一个黑暗强者不会真的逃走了吧？”走脱不了，